为什么有些人感冒后会长时间咳嗽？有些患者感冒之后，流涕、打喷嚏等症状早已消失，而咳嗽却会持续相当长一段时间。其特点包括：咳嗽发生在呼吸道感染之后，咳嗽病程在3到8周，胸部影像学检查无异常，随时间推移可自行痊愈。感冒后咳嗽多表现为刺激性干咳，或伴有少量白色粘液痰，多呈阵发性，夜间加重，接触冷空气、灰尘、运动、烟雾等可诱发或加重咳嗽。目前认为，感染引起的气道炎症、伴短暂性气道高反应性是导致感冒后咳嗽的主要原因。所谓气道高反应性，是指气道的敏感性增加，以致一些平时不会引起咳嗽的刺激也会导致患者发生咳嗽。感冒后咳嗽多数可以自行缓解，部分症状明显的患者可以短时间应用镇咳药、抗组胺药